在这个单元中，我们要讨论的是用质量的计算哈。我们那这怎么算呢？基本上我们先看范例哈。在范例中呢，我们先看到这里，我们有一个基本量啊，基本上是200，然后根据我的映射数量啊，七色。那这七色怎么来的呢？映射、特色、满班色三个数字加起来，代表我的映射啊，代表映射。然后呢？根据维护表这个工作白门呢，我设定哈，假设1到4色，我的每一个要再增加40张，超过4色以上，每个再增加20张。所以呢，我要算出什么？除了我的基本用量以外，我要增加用量是多少？加起来等于总 total 数啊。那这怎么算呢？很简单，第一个，我基本数量200张，所以是 A2 储存格加上。我的用色量七色减掉维护工作表的C3啊，减掉这个四色啊，减掉四了以后咧，注意到哦，减掉这个数字维护工作表这个数字以后啊，我跟啊特别注意到它四色以后怎么样，我再乘上D4是什么？20，也就是说7减4乘20等于3乘20，60张。60张完了以后呢，我还再加上干嘛？基本的那四色乘上维护表的什么40张啊，四色乘上40张，也就是说还再加160张。所以我们会发现到一件事情，就是200加上60加上160，总共是420啊，总共是420，这样子就算出来了啊。所以这里面的重点在于什么？在于说我们将来可以针对映射区间到几色或者预设张数，我可以去修改。修改以后呢，电脑会自动判别，然后自动冒算出来总用质量。